咳嗽这2种药混着吃，等于给自己下毒。尤其是孩子、老人要注意，最近不少大人小孩白天咳、夜里咳，反复咳嗽咳痰，咽喉里总有异物感，一去药店就开了一堆的药，像什么止咳药啦、化痰药啦、消炎药啦，效果都不明显。原因很可能出在这里。止咳药、化痰药2个药混着吃，其实咳嗽本身呢是一种保护性的反射，能够把细菌、病毒还有一些过敏源排出体外。化痰药呢是帮助痰液变稀，而止咳药呢是抑制了咳嗽反射，导致稀痰无法顺利排出来，这样反而会加重呼吸道的感染，甚至引发支气管炎或者肺炎。如果你是不停的咳嗽又有浓痰呢，咳不出来的情况，正确的治疗方法呢是选择既能止咳又能化痰的药物，如复方菠萝蛋白酶肠溶片，其中的菠萝蛋白酶呢，它是可以裂解浓痰，像小剪刀一样把痰液剪碎，稀释后咳出体外，堵塞物减少了，咳嗽很大程度呢就会缓解了。另一个猪胆粉出自张仲景的《伤寒杂病论》，能清热润燥、止咳平喘，这2种成分呢结合起来，既能祛痰止咳，又能平喘消炎，适用于慢性支气管炎、喉炎，还有哮喘等等这些呼吸系统疾病，而且不含右美沙芬、麻黄碱、罂粟壳成分，没有上瘾性，安全性高，大人小孩都适用。赶紧分享到家族群，一起学起来。